跟着达人游秘境，台湾也能玩到爆。最近有一个新的秘境，有好几个瀑布，然后有滑水道，教练是让你用背对这样滑下去。我觉得蛮刺激的，是因为起来的时候已经在太平洋里。对对对对对，很舒服。然后它主打就是高级露营区，去年天王周杰伦就是在这边庆生的。然后有个特别活动是在泳池那边抽出钻石。这个屋主他就说，我们家后面有一整片的山，眼前有一整片的海。今晚九点，同学来了。